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 Yes 哥，有问题就找 Yes 哥。欢迎大家来到 Yes TV，在这里呢，我将跟大家一起探讨移民美国的各种各样的问题。当然了，我们也会探讨在中国的各种各样的问题，希望能够得到大家的喜欢。大家好，今天呢，我跟大家聊一聊这个有两位朋友啊，刚刚从美国返回中国，我从他们的这个路径上面啊，我是想到了一个移民美国的这个路径啊，当然也包括怎么样到美国的一个路径呢、哦？因为很多人反映我上一次说这个实践可行的那个台湾啊，似乎已经对大陆关闭了这个海关了。而且越来越多的国家对大陆关闭海关，但是现在疫情也不知道啊。现在因为，全世界更多的国家受到了影响，所以呢，这个后面真的不知道怎么说啊，不知道它具体会演变到什么样的状态。但是呢，我今天想跟大家聊一聊这个关于移民和这个到达美国的这个路径的问题啊。这两位朋友呢，他是我 church 的朋友啊，所以这不过这两位朋友比较特别，他们是从江西到美国这边来，两个小姑娘，他们是在这边来交换啊，交换生啊，属于交换生，然后呢交换一个月，然后正好呢他们住在我的一个 church 的朋友家里啊，因为我这个朋友呢他是高中的老师。啊，正好呢，就这两个学生呢，就分配到他家里，然后呢，他每个周末的时候呢，就会带这两个小姑娘到我们 church 来，这样我就跟他们认识了。哎，碰巧正好他们也是中国人，啊，中国人。然后呢，他们在这边待了一个月以后啊，就返回了。在返回之前呢，我跟他们聊了聊，我说，哎，现在这个。美国和中国之间的这个航班都停了，你们怎么回去啊？当然，我也提醒他们，我说，那么你们回去一定要小心呐、啊，现在这个疫情，这么严重。然后他就跟我们说，大概是这样的，他们就是从加拿大转，先从美国飞到加拿大，然后才从加拿大飞到上海，是这样的一个模式。我就说，哎呀，这个真的是现在。这个影响太大了。不过呢，他们也是很多朋友可能会说，哎，为什么他们要回去啊？为什么他们要回去？因为他们是交换生呐、啊。很多朋友说，哎，那我是不是也可以申请一个类似这样的一个项目，然后到美国这边来？啊，这个东西呢，我后面再给大家讲这个。我今天想跟大家讲的是关于。从这件事情上，我怎么获得了一点点这个移民美国的想法啊？所以他们是转加拿大，然后飞中国的。那么我就想到一个问题，就是如果说是这样的一个转法，那是不是大家现在也可以从中国先飞到加拿大，然后再从加拿大到美国来？因为加拿大毕竟现在好像没有完全禁止中国的航班，对吧？我觉得这个想法可以啊，当然这个适合有美签的啊，就是如果你有朋友有美签了啊，考虑想到美国来，因为现在不能够直接过来嘛。啊，我之前做的那个视频说从什么泰国啊、台湾呐、啊、日本转，但是现在这些国家可能都有变化。那如果说大家想过来，是不是可以考虑申请一个加拿大签证？因为你有美签了之后呢？你申请加拿大签证实际上是非常容易的，很多朋友好像都跟我反映，好像是这个申请是真的是非常的简单，因为你有了美签，再申请加拿大签证几乎就是100%。所以呢，大家不妨去考虑，有了美签以后啊，你就先申请一个加拿大签证。这个不仅仅说对你现在入境美国有帮助，对以后你的移民也有帮助啊。我待会儿给大家讲。那这样的话呢，大家申请了加拿大签证之后呢，就是相当于说你相当于是以。啊，当然这个就不叫过境了啊，这不叫过境签证，因为你相当于你要先飞到加拿大，要至少待半个月吧，对吧？那你就正式的申请加拿大签证，对吧？就是旅游签。这样的话呢，你申请到了加拿大的签证以后呢，那你就可以直飞加拿大，然后从加拿大再入境美国。
因为加拿大入境美国也比较简单，你比如说你可以直接开车都可以进到美国这边来，当然坐飞机也可以，但是好像好多朋友说跟我反映说坐飞机风险还比较大，因为坐飞机如果说万一他不让你入境，那这个比较麻烦，但是你开车啊，或者你坐车从边境直接走啊，那还比较简单，对吧？说不定今天不通过，明天就通过了。反正，不入境就下车嘛，对不对？这个倒是可以考虑，对吧？所以呢，这个是一个入境美国的一个新的方案。但是为什么我说这个，对这个后面的移民也有帮助呢？因为就涉及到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比如说很多朋友有了美签之后，到了美国这边来，然后呢，在美国这边寻求身份问题，对吧？那么，关于怎么样去获得美国的这个身份啊，其实我在之前的好多的视频里面都讲了，就是怎么样获得绿卡，怎么样获得绿卡的一些基本的路径，对不对？要么就是工作签，要么就是结婚移民，要么亲属移民啊，要么就是庇护，要么等等，对吧？当然常规的大家就是要走这种，要么就是学生签，对吧？就是走学生签，或者是走庇护啊，或者这样的。啊，当然也有走结婚的，但是结婚的这个只适合，可能更适合那个女性的华人朋友们啊。男性朋友如果说在美国找一个结婚的对象，还真的是比较困难啊。我觉得这个困难的很大一部分原因呢，就是这些男同胞们，对吧？怎么说呢？真的是要好好的提高一下自己啊，真的要好好提高一下自己这个思想，这个就是。真的是这个思想频率不一样啊，跟美国这边的人，所以呢，我觉得，把思想频率要改一改，也许你们就有机会了。以后再说这个问题。那么，如果说大家在美国寻求身份失败了，这个时候这个加拿大签证就更起作用了。你看到没有？这个就是我说的这个移民的两手准备啊。为什么呢？因为你比如说，你如果在美国寻求身份失败了，就像我之前跟大家提到的那位朋友，对吧？他找了一个黑中介啊，然后呢，把他自己的这个事情搞砸了，就是把他庇护的这个事儿搞砸了，那他怎么办呢？对不对？那上帝也没有机会了。要么两个选择了，就是第一个选择了，那就退回去，然后等10年以后再申请美签。第二个呢，就是到另外一个国家。那么这个时候呢，如果说他有加拿大的签证，那么他可以在加拿大去寻求一些机会，这个反而成了一个有利的这样的一个准备，对吧？就相当于说有了一个退路，这个比单纯的就是死磕还是。更好的一个选择吧，至少很多的朋友都觉得，未来如果不确定的话，这个真的是，心惊胆战。但是呢，如果说你手里有一个加拿大签证，我觉得你这个时候啊，你的移民真的是铁板钉钉了。为什么呢？因为美国不行的话，你就去加拿大嘛，对不对？这个加拿大机会可能比美国更多一些，但是很多朋友呢，还是愿意首选美国。毕竟发展机会更多嘛，然后气候可能更好一点，但是加拿大其实也不错。总而言之呢，我觉得大家趁有自己有美签了，然后趁这一次反正总是要转一个第三国到美国来，那是不是可以考虑直接先申请一个加拿大签证？这样的话呢，就等同于两手准备嘛。第一手呢，就是你可以啊。入境的时候方便，对吧？第二个呢，这个为你以后的寻求身份提供了一个，后备性的保证啊，这样心里有一个底了吧？这样你以后在美国发展可能会更心里有底一些，就是安心一些。尤其是拖家带口的，很多朋友都在跟我说，哎，如果在美国走不通怎么办？怎么办？啊，其实啊，我觉得你们与其担心这个事情，不如，抓紧时间。申请一个加拿大签证，这个其实对大家以后的发展肯定是有帮助的，那么今天的这个话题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希望这些思呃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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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有的线索呀，能够给大家提供一些这个借鉴吧。好。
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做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别忘记点赞订阅一下，谢谢大家的支持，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